天父啊，你的说话比蜜甘甜，滋润人心。在这里邀请大家一起立志，用一年的时间，用圣经的新约灵修读经，让生命往下扎根，向上结果。就等我们一起实践新约的教导，令人生活得更有智慧，更新而变化。讲到成圣的路，去到第八章的主题就是生命圣灵的律。在整个圣经里面第一节到十一节就会告诉我们，这个所谓生命圣灵的律是怎样呢？十二节一直到十七节就讲到，在这个律之下，圣灵怎样引导我们，给我们知道我们神儿女的身份。十八节一直到三十节的里面就讨论到，原来面对神这个身份的时候，我们与基督同受苦，受苦的意义是什么呢？最后一个段落就讲到受苦怎样得胜。我们一起同心有一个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愿意在你面前安静，一张最宝贵的圣经摆在我们的面前。当我们思想到人生的里面常常都会有很多的困难，我们是神的儿女，但为什么有时我们遭遇到一些我们都不想有的事情呢？这张圣经好像为我们解一个千古之谜，原来受苦真的有益的。求你引领我们，倘若一刻我们的心灵里面有沉重，我们都愿意交托给主。求主引领我们的心，祈祷奉耶稣的名字，阿门。在圣灵里的生活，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人就不被定罪了，因为赐生命的圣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从罪和死的律中把你释放出来。律法既因肉体软弱而无能为力，上帝就差遣自己的儿子成为罪身的样子，为了对付罪，在肉体中定了罪，为要使律法要求的义实现在我们这不随从肉体只随从圣灵去行的人身上。因为随从肉体的人体贴肉体的事，随从圣灵的人体贴圣灵的事。体贴肉体就是死，体贴圣灵就是生命和平安。因为体贴肉体就是与上帝为敌，对上帝的律法不信服，事实上也无法信服。属肉体的人无法使上帝喜悦。如果上帝的灵住在你们里面，你们就不属肉体，而是属圣灵了。人若没有基督的灵，就不是属基督的。基督若在你们里面，身体就因罪而死，灵却因义而活。然而使耶稣从死人中复活的上帝的灵若住在你们里面，那使基督从死人中复活的也必藉着住在你们里面的圣灵，使你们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弟兄们，这样看来，我们不是欠肉体的债去顺从肉体而活，你们若顺从肉体活着，必定会死；若靠着圣灵把身体的恶行处死，就必存活。因为凡被上帝的灵引导的，都是上帝的儿子。你们所领受的不是奴仆的灵，仍旧害怕，所领受的是儿子名分的灵，因此我们呼叫阿爸
父。圣灵自己与我们的灵一同见证我们是上帝的儿女，若是儿女，就是后嗣，是上帝的后嗣，和基督同作后嗣。如果我们和他一同受苦，是要我们和他一同得荣耀。将来的荣耀，我认为现在的苦楚，若比起将来要显示给我们的荣耀，是不足介意的。受造之物切望等候上帝的众子显出来，因为受造之物屈服在虚空之下，不是自己愿意，而是因那使他屈服的叫他如此。但受造之物仍然指望从败坏的辖制下得释放，得享上帝儿女荣耀的自由。我们知道一切受造之物一同呻吟，一同忍受阵痛，直到如今。不但如此，就是我们这有圣灵作初熟果子的，也是自己内心呻吟，等候得着儿子的名分，就是我们的身体得救赎。我们得救是在于盼望，可是看得见的盼望就不是盼望，谁还去盼望他所看得见的呢？但我们若盼望那看不见的，我们就内心等候。同样，我们的软弱有圣灵帮助，我们本不知道当怎样祷告，但是圣灵亲自用无可言喻的叹息替我们祈求。那监察人心的知道圣灵所体贴的，因为圣灵照着上帝的旨意替圣徒祈求。我们知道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上帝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因为他所预知的人，他也预定他们效法他儿子的榜样，使他儿子在许多弟兄中作长子。他所预定的人，他又召他们来，所召来的人，他又称他们为义，所称为义的人，他又叫他们得荣耀。不能隔绝的爱，既是这样，我们对这些事还要怎么说呢？上帝若帮助我们，谁能抵挡我们呢？上帝既不顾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他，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地赐给我们吗？谁能控告上帝所拣选的人呢？有上帝称他们为义了。谁能定他们的罪呢？有基督耶稣已经死了，而且复活了，现今在上帝的右边，也替我们祈求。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迫害吗？是饥饿吗？是赤身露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如经上所记，我们为你的缘故终日被杀，人看我们如将宰的羊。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我们已经得胜有余了。因为我深信，无论是死是活，是天使是掌权的，是有权能的，是现在的事，是将来的事，是高处的，是深处的，是别的受造之物，都不能使我们与上帝的爱隔绝。这爱是在我们的主基督耶稣里的。
馬書第八章討論到一個生命聖靈的律。第七章裡面講到，誰能夠我們脫離這個取捨的身體呢？真的，人生的裡面就有生老病死的定律。但是當到羅馬書第八章的時候就說，難道我們都被這些東西局限住嗎？不是，生命的聖靈的律就好像一架的飛機，當我看見這麼重的飛機怎能夠起飛呢？因為同樣有一個所謂流體動力的力量，透過風透過空的可以將一架飛機浮起。當我想到這段經文的時候就想到了，羅馬書第八章的一至到十一節就講緊這個生命的聖靈的律是怎樣。十二節到三十節就講，原來這個生命聖靈的律，聖靈在我們裡面，讓我們的生命裡面有一個新的價值觀，一個生命的看法。我們可以稱這位上帝做我們的阿爸父。因此的緣故，原來我們的生命改變了，我們的信仰改變了。在面對很多很多的事情的時候，我們會思想，我們不只是今生，我們有永恆。受苦不是結果，是榮耀才是那個結果。還有，我們今天不是再看我們個人的生命，我們個人的生命是跟整群有關的，萬事互相效力。羅馬書八章三十一到三十九節繼續延續我們剛剛所講的信息。我們會想到一件事，就是基督徒的信仰的人生為何有苦難。經文就說，原來萬事互相效力，叫愛神的人得益處，透過我們的經歷讓人見到信仰或者盼望的真實性。有時我們會問，基督徒為何都有苦難呢？真的，基督徒跟世人一樣會經歷人生裡面很多很多的波折。不同的地方在哪裡呢？可以透過在苦難的當中見證神的愛在我們的身上。人對苦難是絕望，但印象我們有神的愛的時候，我們在艱難日子的當中，祂是見證我們的信仰有盼望，有永恆那個的盼望，有神的愛與我們同在。求主幫助我們在個人生經歷不同的苦難困難的當中的時候，找緊神沒有放棄過我們。基督徒成聖的生活不是那個律法的生活，滿足律法的要求。第八章講到基督徒那個成聖的生活，原來有另外一個很重要的因素，就是依靠聖靈。我們剛剛講到了，其實人生的裡面都在不同的律例的當中，或者規範的裡面的生活。譬如大自然，我們見到有個大自然的律，原來信了耶穌之後那份的自由都有一個的律。聖經就說是賜生命的聖靈的律，意思是什麼呢？我們重生了，聖靈管治我們的生命，原來這個管治令到我們那個成聖的生活。譬如經文很清楚告訴我們，聖靈引導我們能夠叫這位的上帝做父，或者甚至更加親切的名字阿爸父。這個名詞說到我們跟神再不是隔絕，不是罪的隔絕，不是身份的隔絕，乃是一個很親切的關係，父與子。弟兄姊妹，原來我們已經擁有了神兒子的名分。不過經文更重要告訴我們，這個名分不是叫我們過一個成聖的生活。有神兒子的名分，但是我們有沒有神兒子一個的生命？兒子和爸爸的關係怎樣？我們有沒有掛念天父上帝的事情？就好像主通文一樣，當我們記掛上帝的生活的時候，我們掛念祂的旨意，我們掛念祂的國度，我們甚至掛念祂的名字會不會在地上裡面被尊榮被彰顯。求主幫助我們，聖靈引領我們的時候，不單止我們有神兒子的身份，也都有神兒子的心腸。我們有了神兒子的身份，剛剛講到也都有神兒子的心。你的心是怎樣的呢？聖靈引導我們，讓我們知道我們跟耶穌基督同作後嗣，我們都是一起的承受上帝的產業。承受的過程當中，我們會跟耶穌基督同受苦，是得榮耀的。跟耶穌基督受苦是不容易的，但是當我們想到我們都是神的兒子的時候，我們就承擔上帝所掛心的事情。在面對信仰的挑戰，為了基督受苦的過程當中，可能會經歷到肉體的痛苦、肉體的艱難，好像聖經裡面所講的一段這樣的說話，甚至我們深深體會到我們的衰殘的身體，我們覺得很不容易。但經文就那刻告訴我們，這種面對的軟弱是怎樣，有聖靈幫助我們。有時我們以為這種軟弱是否指到落在罪那種軟弱，
其實如果我睇羅馬書第八章，唔係指到依一方面嘅事情。羅馬書第八章所講嘅軟弱，就係我哋落喺艱難試煉嘅時候，對永恆失去咗盼望嗰種信仰心靈嘅軟弱。聖靈幫助我哋，用說不出來嘅嘆息為我哋禱告，讓我哋明白到今日為主受苦，為主面對呢啲嘅艱難，原來係點樣咧？係叫萬事互相效力，叫別人因著我哋嘅艱難與受苦而得著福音信仰嘅好處。弟兄姊妹，你受喺苦難唔容易，但係當想到這個苦難有上帝與我哋同在，這個苦難為別人得著恩典嘅時候，我哋嘅生命、我哋嘅信念更加之有嗰個嘅把握。今集背诵的金句是：因为赐生命的圣灵的律，在基督耶稣里，从罪和死的律中把你释放出来。罗马书八章二节。